大家好，我是刘红云。今天呢，继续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实用的小方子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发现啊，我最近身边的人，尤其是这个年轻的小伙子们，可能这个饮食不太注重，然后呢又喜欢熬夜、抽烟，然后呢玩游戏，所以呢，我发现最近，咳嗽、痰多，然后气喘，好像是很大一批都有这个症状。所以呢，今天我想到给大家分享这么一个方子，针对这一类的这个症状呢，有一个非常简单的2针的小方子就可以解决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我们之前讲过的吐水穴。吐水穴呢，就是在我们的这个位置。之前我们讲过，治疗什么？治疗胃炎、9年胃病，同时呢，治疗这个咳嗽、气喘，效果非常好。另外一个呢，就是我们的水津水通。水津水通呢，它俩是一组导码针。一般我用的时候，这2针都是一块儿来用。而且呢，这个进针呢，我进针的习惯呢是喜欢一针透2穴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同样啊，你扎2针，它也是这个效果；你一针透2穴也是这个效果。但是好多人呢，其实是很怕针的，因为这个我们自己都特别怕针，所以呢，同时呢，我怕扎针，我也不想给别人扎那么多的针。也就是说，我还是坚持一个原则，就是用穴要精，取穴要少。你能用2针治疗的疾病，你就尽量不要给别人扎3针。所以吐水穴，然后再加上我们的水津水通。水津水通呢，它的位置呢也比较好找，在我们的这个唇角、嘴唇这块，然后呢，你下4分处，就是我们的水通穴。从水通呢，你斜着往里斜开5分。那有人就经常会问我，老师，这个斜开5分是往哪个角度斜呢？例如你这样也是斜，这样也是斜，你这样也是斜。有一个很简单的方法，你看我们嘴唇的这个唇线，这个下嘴唇这个唇线，那我们找水津的时候呢，你找到水通，然后呢，水津就是和我们的这个唇线，它是一条平行线，过来之后和它是平行的，斜着5分。那我们扎针的时候呢，直接从水津这个位置进针1针，然后呢透到水通的位置，叫1针透2穴。水津水通它主要的这个作用，临床上我用的最多的是什么意思？津水相通。津是什么？津是肺，肺在这儿，肺是管什么呢？它是主气司呼吸的，主呼气的。然后肾呢，水嘛，水对应的是肾，肾管什么呢？肾是管纳气的。所以呢，津水相通，它就可以什么？帮你理气顺气的作用就特别好。所以呢，你像这个咳嗽，这属于什么？这是典型的一个气逆的症状吗？所以我们用水津水通，对吧？然后那个你像这个多痰的这种，因为吐水穴嘛，它就治疗这个咳嗽、气喘、多痰。所以这2个穴位搭在一起，就治疗这个咳嗽、多痰，还有点气喘，效果非常好。接下来呢，我给大家实操一遍，看看是怎么进针的。我们的吐水穴呢，在我们的也就是你的拇指大鱼际的这一块，掌骨的这一段，你看这是指骨、掌骨，再从这儿开始，这是掌骨的另一头，在这个位置。书上写的呢是在这条线上，但是实际临床我们用的时候呢，进针的时候都会稍微往前移一点。因为什么呢？因为这3针呢，我们必须要贴骨进针。你看，你使劲摁一下，这是它的骨头，我是要贴着这个骨头边下针，效果才最好。那我们取穴的时候呢，从这一节我们先取它的中点为吐水中，从吐水中，然后上5分吐水上，
从凸水中的下5分，凸水下3针，扎针的时候呢，贴着这个，看我给大家摁一下，贴着这个骨头边缘下针，效果才最好。一般进针直刺5到8分就可以了。看，还是看骨头小头，这个呢也是另一端的小头。进针的时候呢，这不是骨头边缘嘛，从这下针，我们先扎中间这一针。看这针呢是紧贴着骨头下的针。扎完了，我们先扎中间的，扎完中间的上5分，再扎凸水上。稍微进针浅一些，然后呢再下5分，我们再扎凸水下，同样还是要贴着骨头下针。这就是我们的凸水穴，凸水中先扎中，再扎上，再扎下。我们从我们嘴角，也就是这个位置下4分，这是我们的水通穴。从水通穴呢，然后斜开5分。这是我们的水津穴，你看我斜开这条线和它的这个唇线下沿，这是一条平行线。那我们进针的时候呢，尽量就是少下针。所以呢，这2针呢，我一般就是1针透2穴。看，下4分，然后呢斜开5分，在这个位置，然后我们进针的时候呢，直接快速进针，然后呢直接透到，看，透到水通的位置，然后捻转得气就可以了。这就是水津透水通，1针透2穴。今天呢，关于这个咳嗽、气喘、多痰的这么一个小方子分享就到这里。如果大家喜欢董氏奇穴，请大家继续关注我。